大家好，经由上一节课的一个分享之后呢，接着还是继续由后学来学习分享我们八仙传奇的后续的一个故事。好，那我们可以先看我们 PPT 的画面。那基本上我们八仙在历代以来呢，有很多的故事，还有很多的风范的一个展示呢，足以做我们达到我们启发我们健全人格的一种方式。那八仙呢，非常深受我们民间百姓的一个喜爱，有许多的这小说、画本、戏剧、说唱、雕塑、绘画等等，有很多。那就像我们上一节课所分享的这个博物馆里面所收藏的八仙的画作，有一回呢，后学就到这个江苏去，这个算旅游吧。那在经过我们这个太湖的时候呢，旁边有一间这个很大的一间大饭店。在大饭店在这边在这边游逛的时候呢，就觉得说这个地砖这外面场景这地砖一大片，好像有什么图案。起初呢不以为意了，然后就爬到那个很高的一个楼台的时候，居然发现所呈现出来的就是我们八仙的一个故事。从上面一望下来，哇，整整一大片。那原先呢就去想，这一大片的这个地砖它是这样一块一块把它拼起来的。显现出这个老板对八仙还是有那独特的情谊。那这些地砖要这样一块一块拼起来也是经过是个很大的一个施工呢可见真的是很多人就是对八仙还是非常的喜欢。那八仙呢，他的故事呢，在一本著作里面叫清朝吴钩大人所写的这八仙得道传里面就有一段话非常的经典。这一段话就是：神仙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心不坚。这一段话就已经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一个凡人在人间的一个修行呢这一切的苦难，一段一段的一些琢磨，让自己蜕变的一个过程呢都在考验我们的心智。我们心智如果能够坚定，就像上回所分享的吕法律主他那种修道的心，屹立不摇，只要能够这样子坚持到底何苦将来不能够达到圣贤仙佛的那种境界。那基本上还有很多的故事比如说我们有很多的电影啊、连续剧等都看不完。那在我们下面所分享的图片之中有我们这个国立台湾戏曲学院所演绎的八仙过海的故事八仙过海各显神通凭着我们自己本身的这些知识学识、才能、技艺等等，都能够帮助我们好的修行。而在早期呢，我们民间一般外面有很多这种就是播放的野外的这个电影呢也会有这个八仙这个半仙戏这个醉八仙的一个演出这在每一场电影的一开始都有这样子可见八仙呢深入民间。在右上角有一张照片这是我们一般喜庆会看到的八仙彩甚至家里面如果还有古时候比较早期的这个桌子，一面能够坐两位然后总共可以坐八位，那也称为这个八仙桌甚至我们在我们东部台湾东部的一些景点呢会有这个八仙洞、八仙台等等，甚至他们都跟八仙的故事可能没有那么直接的关系都一样有沾到八仙的这个风采。好，那接着我们再一来分享这个八仙所带给我们一些启示。那第一位呢，就我们钟离祖师。钟离祖师呢，他是骑这个狮子，骑这个宝扇能够令人这个起死回生。这宝扇扇着扇着就有那一派的扇仙的模样。我们祖师呢也很会写诗借着这些诗唐诗非常有名，这诗他可以吟唱，然后借着这个诗呢能够来度化有缘的众生其中有讲到：闲来屈直从头熟，得道清贫有几人。我们人在凡间打滚着起起伏伏，那每个人追求在功名利禄同时不外为了名跟为了利，打滚的同时受到人生许多的苦痛，那能够过得一生逍遥自在如同我们这个钟离祖师放下了这个将军的形象这样又有多少的人在古时候修炼成仙真的非常不容易那今天在白羊岐的修办道呢基本上我们大开普渡之门，这样子的修行方式呢更能够让我们有更多的机会能够藉由前人辈藉由我们圣贤典范的这些行仪多多
让我们省去了很多修行的苦痛。那孟子有讲到，富贵不能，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屈，这叫大丈夫。那这也显示了我们中立祖师那一种大丈夫的一个风范。哦，尤其其中诗句里面有讲，闲散人中一丈夫，就因为有这样子潇洒洒脱的一个修道功夫呢，也因为这样子，所以达到那种非常完整，而且非常能够跳脱一般凡人的思维的那种境界。而这个狮子呢，也象征狮子法王座。那相传在我们世尊在修行的时候，他在讲论这个谈论佛法的时候呢，他的法音声音能够传递得非常遥远。那因为佛的境界呢，就有那种超生了死，所以也就象征了我们中医祖师他有那佛的境界，超生了死，能够脱胎换骨，超生了死。好，那第二位是我们张国老大仙，他是道奇的白驴，能够持鱼骨来占卜人生。这修行呢，骑的白驴，而且是道骑着。道骑的白驴的方式呢，就已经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在修行就是逆行为仙。这个仙字，在我们圣人在造字的时候很有意境。一个人旁边有一座山，人呢从山下往山上往上爬的同时，他是很辛苦的。就好像是我们在修行的一个当下，不断的经过这些苦痛，这些苦痛的当下的磨练呢，它多多少少有很多的辛苦。而这个就像我们在爬山一步一步往上爬的时候那种感觉。而今天如果让我们人过得很一帆风顺，往往就会失去了想要修行的心。所以如果一个人加上一个骨字，往山谷去沉沦下去呢，人家骨就是一个俗字。而这个词鱼骨呢，占卜人生也告诉我们说，人生起起伏伏，人生无常。就像后学前几天，不小心就拿了剪刀，把自己的手指头给剪了一下。这也是没想到的事情。原先也觉得说不会发生这种事情，但是谁知道下一刻会怎么样。所以要能够把握当下，知道人生无常。那保佑这个有常，将这无常能够化为有常，化为平常，平常心来看待，这也是一种修炼的功夫，能够持之以恒，耐得住寂寞，真修才能够真得。这是我们张国老大仙所带给我们的启示。他的诗句也收录在我们唐诗三百首跟全唐诗里面，自是神仙多变异，肯教终极掩红尘。这里也就告诉我们，就是要修炼那种筋骨，达到那种脱胎换俗归真的一个境界。好，第三位是我们吕洞宾，也是我们吕法律主，他是骑这个麒麟，相传这个麒麟就是一种圣兽，要圣人出世，才会有这个麒麟的一个出现。他背负的这宝剑呢，除了可以斩妖除魔之外呢，他也是能够斩掉很多凡尘的一个牵缠，斩掉这些贪嗔痴爱烦恼。古时候的修行人很辛苦，苦修苦练，往往就是要一个人到深山古洞去，要抛家弃子，要能够将凡间凡俗的这一切都能够放下，非常辛苦。那这宝剑呢，就能够斩掉这一些有的没有的，所以能够让自己更加坚定自己修道的心。而今天我们白羊起就不一样了，我们在红尘之中修道，往往这些贪嗔痴爱烦恼，它也是一种让我们能够去让我们经过这样的磨难，然后能够蜕变自己。所以在白羊起的修道呢，能够将自己好的转化，然后把这些烦恼化烦恼为菩提。也就是我们经由很多八仙的故事，或者是其他圣者典范的故事，启发我们良知良能，藉由别人的一个经验呢，那我们省去很多修行的功夫，这是我们白羊起修道的一种不一样的一种呈现的方式。好，那刚刚所上一节课所提到这个我们吕法律主他所经过的十场大考验之中呢，或许就简单再提一样。有一次呢，我们吕法律主就从外面回到家里面来，忽然之间呢，就发现说，家里面的家人，五十几口人，全部都病死了。
这一种是很突如其来的一种状况，主那个中立吧，我们的女法律主任他万万没有想到，突如其来的噩耗，这时候的他不知道怎么办，但是当下的当下，他马上将自己的心转化沉静下来，就在想着自己，哎，到底自己是哪里没有做好，以至于让自己的家人这么亲近的家人，哦，受到这样一则灾劫。就这样一个念头呢，他就在反思自己，哎，自己的德性上有没有缺失？一个善念马上发出，就让我们的祖师收到了这样的讯息，所以我们祖师非常欣慰。原来这是我们祖师所设下的一则考验，就因为这一则考验呢，就让我们律法就又过了这一关，于是呢，家人就又活了过来。这我们中立祖师所设下的其中一则考验。而今天呢，在全球疫情非常严峻的当下，其实有很多很多家人，有时候也会遇到这样相同的一个场景。往往我们在新闻画面所看到的，大部分人一样很难承受这样子的一个苦痛，有时候自己的心很难平复下来，通常就会就流下泪水，甚至就是大声的就哭了出来。有时候呢，很难耐得住自己的一个心性，那种展现，甚至呢更严重的，而有时候会怪罪别人，可能会怪政府、怪国家，怪社会大众、怪左邻右舍，怪学校、怪老师、怪校长，但是却忽略了一点，往往不会想到说，是不是自己的一个问题，是不是自己的防护措施没有做好，还是说，自己哪里的一些什么问题，把这些病毒带到家里面等等。所以如果一个人能够反思自己，能够去藉由自己的反省，然后去透过这样反省的功夫，让自己去跳脱原先旧的思维，这也是一种达到健全人格的方式。这是我们吕法律组所带给我们一些启示。第四位呢，就是我们的李铁拐大仙，他是骑这个老虎，骑老虎呢，持铁拐，系这个葫芦来救济众生。那经由上一堂课的分享，我们李铁拐大仙，拿着这个葫芦，其中有一次，就从这个李老君那边拿到了一枚仙丹。这一枚仙丹呢，拿到之后，李铁拐大仙他可以自己服得下去。如果服得下这个仙丹呢，他就可以让自己，这一拐一拐的这种形象，就得以能够恢复成正常，何乐而不为？可是他就这样屈指一算，发现说，原来自己的形象，自己的那肉体呢，是被弟子因为家中老母亲的一个病危，于是呢就回到家里面去了。所以这身体没有了之后，他附了这个恶瓢，而恢复了这一种非常丑陋一个外形。这时候的我们李铁拐大仙，他非常的慈心。这时候不忍心说家中，这弟子家中的老母亲因为病危的同时呢，将来可能就是这样就生命就没有了，所以他就持了这个葫芦，然后将里面的这个仙丹呢一拐一拐的，走到了这个弟子的家。走到弟子家之后呢，探望了弟子的老母亲，最后将这一枚仙丹递给了我们这一位弟子。弟子手中拿了这一则仙丹，非常的高兴，就让老母亲给服了下去。服下了这一则仙丹之后呢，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就发生了，这老母亲就苏醒了过来，不但全身的病痛都好了，而且呢散发出那种光彩，越显得非常年轻，然后就精神就非常振奋。这时候的弟子非常高兴，于是呢他就更加用心的跟着我们的李铁拐大仙好好的修行。那我们李铁拐大仙所骑的这个老虎，我们要想一想，就跟我们刚刚提到的中立祖师一样，这狮子跟老虎它都是会吃人的，能够驾驭起这狮子跟老虎，也显现出我们两位大仙他的不平凡。那我们李铁拐大仙因为这样一个丑陋的形象，他在度化众生的同时呢，也因为可以借着这种丑陋的外形，足以启发身边有缘的众生。有时候我们就会想说，我们身旁
有时候也会遇到一些，面貌没有那么好看，甚至也会遇到行动不方便的这些病友们。那我们是不是也能够用平常心来对待？然后如果我们自己本身，自己本身也许形象有一些点，有一些没有那么好看，有些人甚至脸上有那胎记，整整一大片的胎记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像李铁拐大仙这样子，不着形象，也能够这样来慈心救众，那这就是我们启发我们自己良知良能一种方式。好，这是我们大仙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健全人格的一个启示。好，第五位呢，就是我们何仙姑何大仙，他是骑着这个梅花鹿，那手持这个荷花，能够帮助自己修身养性。这荷花呢，顾名思义，我们平常经常在夏天，这个荷花池塘经常看到荷花呢，跟我们何大仙的何字，它又刚好是同音，所以非常的贴切。那何字呢，大家知道说这一个何字它所代表的意思就是这荷花，但是呢，往往古时候的圣人在造字的同时，它都有那种含义。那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何字。后学为了准备这个讲题，就去把它准备这个何字的一个诠释的意义。那突然间就发现说这个何字，到底为什么古时候的圣人他要这么写？原来这个何字的上面有一个草字头，就象征它是一种植物，而下面呢它有一个人跟一个可，其实就象征人人都可以。那人人都可以，可以什么事情呢？原来这个何字的人字呢，它居然是从这个荷叶所演变出来的。所以我们看这个荷叶，它是就像一个人的一个造型，刚好就一个茎，然后能够顶起上面的一片叶，而这一片叶呢又顶起上头的那一片的天。同样的，右边这个荷花，它这一朵花的造型，就像这个口字，而上面这一个，也像一个荷叶，拿一个茎直直的挺起来，这样象征这荷花呢，它能够由经由这个茎将它挺起来之后呢，上面也能够顶起那一片的天，这就是显现出每个人都可以，每个人都可以什么呢？就像这荷花一样，每个人都能够顶起自己身体上的这一切，然后顶起头上的一片天，每个人都可以自己借由自己的修行，然后承担起自己的责任跟使命，然后能够脱胎换骨，达到跟上天那一种契合的一个境界，这就是我们何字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启示。那在我们在宋朝的周敦颐先生，他曾经就有一篇爱莲说，那这个爱莲说的这个莲字，基本上在古时候就是这个何字的一个意思。爱莲说就有这么讲，余独爱莲之出淤泥而不染，濯清涟而不妖，中通外直，不难不知，相远亦亲，亭亭净植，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焉。其中就已经就形容到我们这个荷花它那种清晰脱俗的那种境界，而能够出淤泥而不染，这也象征我们一个修行人就是要有这种高洁的那种节操。那一般人又比较少去注意到，我们荷字它还有很多的一个展现，从荷花从莲子去发芽，发芽之后长成荷叶，渐渐的才有这荷花，荷花之后最后会结成有莲子，那地下会长出这个莲藕，这也象征我们有一个顺序的一个展现，从这个青色的荷花到红色的这个荷，青色的荷叶到红色的荷花，最后结成白色的莲藕，这也象征我们现今这修道有三个时期，就青阳、红阳跟白阳期。而我们一般人又比较少会注意到的就是这荷叶，荷叶。那后学呢也去把它稍微去注意一下这荷叶呢，这荷叶它有很多启发我们的一些境界，比如说我们这荷叶表面呢，它就是有布满了那一些绒毛，那这些绒毛呢它非常的细腻，而且能够达到那耐米的境界。
只要是有这些灰尘呢，去沾到这个荷叶的同时呢，这荷叶呢，它能够这样子轻轻的经过风一吹，就把这身上的灰尘给弹开。尤其呢，我们在清晨，有时候会看到这个露水，或是下过雨之后呢，有这个小雨滴，也会把这个荷叶表面的这个灰尘呢，就将它这样一滚之后，就把它带开了。那这也象征说，我们一个修行人，一样能够达到这种让自己身体平时就保持得非常清净、非常洁净的感觉。而我们在德性上修持，也能够这样子清晰脱俗这种境界。这是我们荷叶所带给我们一则启示。那接着我们就来看这个荷叶，它的一个背面呢，也有一些隐含的意义存在。它的背面呢，我们去仔细端详一下，各位亲爱的家人，我们看出了什么没有？简单的就从这荷叶的下方，我们可以发现说，它上面有这个叶脉，而这个叶脉呢，它就这样子一根，往上慢慢的长出两根两条，而这两条呢，又渐渐又长出两条，又长出了两条。这个是就跟我们《易经》里面所想的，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以至于有演变到我们现今这些有情的世界，栩栩如生，生生不息。这就是道的一个境界。《易经》里面讲，这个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从无极到太极，到两仪，到四象，到八卦，衍生出《易经》的六十四卦，也是我们现今每个人使用的这3C 产品，每个人用的这个手机，人手一机，它都是从这个二元字所衍生出来的，一二四八十六三十二六十四一二八，到这个非常多彩多姿的这些3C 产品，还有我们这友情世界，原来这一切一切都是道的一个境界，都是道的境界，道是那种无微不至，非常广泛，无所不包。那我们今天来修办道，也可以藉由这个荷叶所带给我们启示，而值得让我们自己去省思，到底我们日常生活当中，都是一个时时刻刻都是可以帮助我们修道的，因为每一样都足以启发我们自己良知良能。好，这是荷叶所带给我们的启示。好，那么何仙姑大仙呢，他其实他侍奉母亲非常孝顺，那经由他的修持，很快的将这3000功8百果功果圆满。后来经过女主的度化呢，她就借得非常年轻，而且她是八仙中唯一的女仙。那非常年轻的时候修办道，然后等到她成仙做佛的时候，一样那种外貌形象一样非常年轻。那今天我们很多就是女生在我们很多女生在修道的同时，基本上我们可以用这个八仙何仙姑大仙他这种形仪来帮助自己，可以有这样子的形象，然后有这样子像何仙姑大仙这样子非常年轻那种非常脱俗清晰的方式，所以带动了我们白羊旗，这白羊应运，那我们坤道应运，女生修道一种非常好的一个典范。而这个梅花鹿呢，它也象征这种涵养精气神的功夫。我们从画面之中可以看到这梅花鹿，它就是非常这样有精神的，非常有精神的这样子随时注意到身边的一切，这种非常有精神的方式呢，在修道的同时，如果一个人随时随地就是把自己的精气神涵养都能够集中住自己的心念，不会受到外在环境的诱惑影响，然后能够让自己非常坚定的心，那这也是我们梅花鹿所带给我们一种启示。好，接着我们就来看第六位，就是我们蓝采和大仙。好，蓝采和大仙呢，他就是穿着这个破蓝衫，那唱着这个踏歌来度化世间有缘众生，手中呢就经常捧着这个花篮来广通神明，
借由这个花篮、哦、分享花篮中这些鲜花。那大仙呢，他非常喜欢借由歌唱，所以有一首踏歌非常有名、哦、就像我们上一节课所提到的红颜一春树，流年一直说，这形容的我们光阴非常短暂、哦、岁月无情、哦、就像这个说一样，诶，它不停的旋转、哦、就像我们古说这个说一样，它是来回摆动、哦、穿梭在这些织布里面非常快速。那时间一分秒不停留，如果我们时间没有好好去把握住，很快过去之后，少年就很快就到老年了。那要把握住这个、哦、岁月无情，所以要能够好的珍惜自己的光阴。那今天呢，我们在、哦、道场上修办道呢，也有许多我们先佛所写下的、哦、这些圣歌的作词。那经有许多前贤呢，他们非常用心，就会把它谱成、哦、这些圣歌。那借由传唱圣歌的同时、哦、能够去度化有缘众生。因为我们知道这些歌曲的展现在民间有很多的民歌等等，它都能够描写出人生所遇到的一些苦痛磨难。那藉由这些歌曲将自己的心转化之后，陶冶自己，然后能够从其中获取一些力量，然后能够改善自己。那我们的这些圣歌呢，因为是经由这个仙佛所写的，其中就有隐喻暗示了很多我们修行的方式，能够让自己蜕变，能够成长、哦、就像我们最近就有一首圣歌、哦、就是立身行道，后学就非常喜欢这一首立身行道。在我们诗经里面有讲到，立身行道，扬名后世，以显父母、哦、孝之终也。今天来到佛堂学习、哦、听了很多课程，这些课程呢，其实听了之后能够转化我们内心的力量，然后能够让自己成长。这种成长的功夫呢，就是帮助我们立身行道，这是我们一辈子所要去实行，所要终身奉行的一件事情，也是一个尽大孝的展现。那这种立身行道的功夫基本上每个人都可以，只要能够、哦、不断的参与许多的课程，而能够去从其中的活动等等，能够帮助自己成长，这也是我们八仙过海带给我们的启示。那加上刚刚所提到的这些前贤们，他们也因为展现了自己的这些才艺去谱这些曲，能够从其中、哦、去获得自己成长、哦、也许他们原先也都不会，但是也因为去谱这个曲之后，他们渐渐的也会熟悉，然后能够分享、哦、甚至也透过网络的分享，很多甚至都不认识也没有见过面的人，也能够经由这网络上的影片分享，也能够来传唱我们这些仙佛的声音、哦、这我们蓝采儿大仙所带给我们的启示。而蓝采儿大仙他又提了这个花篮、哦、这花篮呢象征是一个非常宝贵的东西，尤其在唐朝的时候，蓝采儿大仙他是穿着破蓝衫，就像一位乞丐的造型，一个乞丐捧着一个鲜花的花篮，这鲜花它非常的新鲜，非常的漂亮。在古时候基本上鲜花的取得也不见得那么容易，他把这个非常珍贵的东西分享给身边有缘的众生。有一则故事叫赠人玫瑰，手留余香。曾经有一个年轻的小女孩，这小女孩呢就在卖花的同时，有一天卖到了剩下最后一朵鲜花，他就将这一朵鲜花呢送给不远处刚好那边蹲着一个、哦、年轻的乞丐。这个年轻的乞丐呢很多时间都没有打理自己，一生就蓬头垢面。收到了这一朵这个卖花女孩的这一朵鲜花之后，这个年轻的乞丐呢、哦、心里就为之一振。看了这朵鲜花，看看自己，回到家之中，他就将它插在这个一个不起眼的一个瓶子里面。这瓶子呢、哦、本身就有很多的灰尘，插了这个鲜花有点格格不入。他就将这个花瓶呢、哦、经过了一番打理之后、哦、容光、哦、就变得非常漂亮，很精致。接着又将这个桌面打理了一阵子，最后整个房间也都清理了一遍。
后来居然发现说镜子中的自己、哦、这满身蓬头垢面、哦、非常不雅观。于是呢他就也将自己打理了一番，最后看到镜子的中、哦、镜子中的自己、哦、原来也是一样这样子年轻而且、哦、英俊潇洒。于是隔天他就这样振奋起精神找了一份工作，最后后来、哦、也成了一个非常有成就的人。这个小女孩起初的这一股善念将这个鲜花送给了这个年轻的乞丐，诶，这也象征我们自己。我们今天想一想，当时的蓝采儿大仙，他是一身破蓝衫，手中的鲜花象征他非常宝贵的东西，将这宝贵的东西分享给有缘众生。而如今的我们、哦、大部分我们每个人身上所穿的衣服、哎、基本上都还不错，而在穿着不错的同时也就显现出我们现在的生长的环境都比当时的蓝采儿大仙还要优渥还要好。那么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将自己所拥有的这些好的东西分享给身旁有缘的众生、哦、这也是值得我们省思的地方。就好像我们今天、哦、来到我们身心灵健康体验营所听到了许多、哦、圣者的圣音法语等等，或是说我们今天所听到的八仙传奇的故事，那么我们在课后的当下是不是也能够分享给身边有缘的众生，或是也能够将自己身上、哦、所带的传奇故事、哦、帮助自己淬炼、哦、成长的这些故事呢，也可以分享给有缘众生。这就是我们蓝采儿大仙所带给我们的启示。第七位呢，我们是分享到韩湘子大仙。韩湘子大仙他是、哦、就是骑水牛吹笛子能够使万物得到知身。话说韩湘子大仙、哦、自从跟这个韩愈分开之后，他一样继续在深山里面苦修苦练，直到这个唐宪宗14年的时候。这当时呢，唐宪宗他是笃信佛教，他非常希望能够恭迎这个佛骨进京来供奉，这是一件劳民伤财的一件事情啊。那这个韩愈他因为身居高官，他觉得这样子哎不妥，做了这件事情劳民伤财，这百姓哈、哦、刚从水火之中起身而已，如果再做了这件事情呢，可能这个国家、哦、又花了很多的钱之后，这百姓可能不见得生活过得好。于是上书劝谏这个帝王就不要这么做，可是这个做法呢却触怒了我们这个、哦、正在心头上这个唐宪宗。这帝王、哦、这一怒之下、哦、就要将这个韩愈、哦、处理。可是这个韩愈呢还好，当时他可能有大宴宾客的关系，所以这群臣呢、哦、加以、哦、就求情跟帝王求情，诶，最后呢就因为这样子求情的当下，最后是贬官，贬到了哪里呢？贬到了潮州。潮州是一个非常遥远的一个距离，在当时呢、哦、离长安城它是有8000里路之遥。也因为这样子呢，韩愈一路上风尘仆仆，就在我们照片之中、哦、这个右下方有一张照片，这是当时秦岭这个地方。秦岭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地方就叫蓝关，这个地方在现今的道路呢它还是一样非常的蜿蜒崎岖。韩愈的一个最小的女儿、哦、第四个女儿也因为在这里呢，她就在这里病倒了，最后居然在这里就病死了。可见路途非常的凶险，而且刚好又遇到了大雪纷飞。这时候呢，不远处韩愈就看到有一个年轻人一身青衫然后飘然而至，仔细一看原来就是我们的湘子。看到了湘子呢，心里非常的高兴、哦、在这个远在他乡的地方，在这大雪纷飞的当下遇到了自己的亲人、哦、这就像自己的孩子一样非常亲切。于是他就问了这个湘子，这个地方到底是哪里？这里是哪里？湘子就说：“蓝关。”
难关。韩愈听了这两个字，哦，好像有听过，哦，似曾相识，就不断的回想。最后他就想起了，原来就是那一次大宴宾客时候的场景。湘子当时就幻化出了两朵这荷花，上面隐隐约的诗句：“云横秦岭家何在？须用蓝关马不前。”就提到这蓝关，于是他回忆起这一生起起伏伏的经过，于是感叹：原来今天这一切一切，他都有定数。原来今天的这一切一切，湘子早在大宴宾客之前就已经跟他说了，而且甚至一早一开始很早很早之前就已经，哦，邀约我们韩愈，哦，就一直鼓励韩愈一起来修半道。可是韩愈呢当时听不下去，因为一心呢追求这功名利禄，同时他把这修道当作，哦，不当他一回事，斥之为异谈。于是就这样子经过一番打滚之后，他最后非常感叹地写下这一首诗：左迁至蓝关是侄孙乡，一封潮州九重天，系贬潮州路八千。欲为圣朝除弊事，肯将衰朽习残年。云横秦岭家何在？须用蓝关马不前。直如远来应有意，好说五谷葬江边。这里面呢就已经提到了当时在跟与唐宪宗相处的时候，他为了能够把这个迎佛骨进京这件事情呢能够让这帝王放下，哦，不要去劳民伤财，所以上书劝谏帝王。但是也因为这个劝谏帝王同时呢去触怒帝王，所以被贬报了远在八千里路外的潮州。而这一切一切我们湘子当时都已经算出来了，哦，也因为这样子后来到了潮州之后，哦，湘子还是不断的借由各种的一个事情不断的来劝化我们韩愈。而韩愈呢也因为湘子的劝化，经过了十二次之后总算，哦，能够幡然回首，最后也跟着我们的湘子大仙呢，哦，去修道了，哦，最后也因为这样子不断的苦修苦练之后能够修成正果。但是我们想一想，就跟我们之前所提到的吕法律主一样，我们吕法律主因为一则的梦境而有所启发，就少了后面这一些官场上的打滚，所以马上能够很快的达到三千功八百果功果圆满。而我们这边故事中的韩愈呢却因为一心的追求功名利禄，而最终跳都不出来，就在这个起起伏沉之中，最后贬官，哦，这样的流浪生死，长城苦海，在苦海之中打滚。还好最后还是能够经由湘子的度化，而能够最后也能够达到正果，哦，但是我们回想，如果韩愈当时也能够及早能够跟着湘子修行，哎，那就没有后面这一段曲折，哦，这一段的事迹了。这是我们韩湘大仙所带给我们的一个，哦，启发。最后呢就是我们看到我们这个曹国舅大仙，曹国舅大仙呢他是骑这个大象，骑这个护板，能够净化环境。那我们曹国舅大仙他是我们的贵字，哦，富贵的一个代表人物，他是身为皇亲国戚皇家子弟，但是他又能够，哦，不耻于弟子，哦，他的弟弟的一个这个不法行径，又能够视富贵如浮云，所以能够放下自己皇亲国戚的身份，然后毅然决然的去深山去修道，哦，那这个骑这个大象呢也象征他这个量宽福大，因为量宽福大所以他能够看得开，能够看得开的当下才能够将这个皇亲国戚的地位放下。那如果换成是我们今天如果是有工作，尤其如果工作的这个地位还蛮高的话，我们往往要放下这个工作的当下，哦，其实是很困难的。但是我们前面有这个曹国舅大仙的一个启发，哦，其实在我们在白羊起的修道呢，基本上我们就是白天就好好的工作，
晚上呢，我们就可以到佛堂来学习，来进阶参与各种进阶的课程。哎，这也是一种修行的方式。那如果说我们曹国的大仙能够这样放下身段，同时，如果我们亲爱的家人们，如果愿意说能够把工作放下，也不是说不可以的。如果能够这么有心，当然也是非常欢迎。能够这样有心的这样子从事这修道的一个这个课程，相对的能够就像我们当时女法律主这样子，能够及早修行，也能够很快的就能够修成正果。那今天呢，八仙传奇的故事后学简单的就先分享到这里。那不圆满的地方，就恳请我们上天慈悲赦罪。那我们能够再参考各种的这些典籍等等，然后能够再让自己还再多吸收一点我们八仙故事的一个传奇。好，那最后呢，就谢谢大家。